更新了这台新的黑色火车。这个火车你看它的尾流，还有一种那个就是那个流动空气的感觉，看到了吗？我先给前面那2节车厢给它拖出来，兄弟们，拖出来以后我找地方给它掉个头。OK， 1节车厢，这火车动力可以啊，这个火车。刚才我看有个人从这拖了好几节车厢，让他跑掉了。我试试能不能给他追上一会儿。哎，他刚才是往哪个方向跑呢？我看不见他了呢。我想往前开。哎，我有了，我有了。我先给他掉个头啊，这个地方可以掉头。先解锁，都解开。OK， 行，往这边走。然后往后倒，往后倒应该是可以的啊。不对，对接上。哎，可以了，2节车厢已经安排上，咱们去寻找刚才的那位火车朋友。他跑的真是挺快的。呀，这个地方差一点翻车呢，还颠簸路段，减速慢行。还是这个木质铁路的画质比较好，兄弟们。一是有这个，你听这个火车的声音啊，听到了吗？这个火车压这个轨道的声音，它是不是从这里翻车了？呀，前面这个火车可以，前面这个火车有声音，兄弟们。那咱就开这个，这个动力也是能跟上的。慢慢走啊，不要着急，因为咱们2节火车头，2节车厢，过弯道一定要慢。找不到那个人好像，不过也没事吧，我觉得。毕竟咱们2节车厢都已经安排上了。加速，加个速啊！我带你们看看这个前面还有什么未知的东西。我记得应该这个火车好像是有一个放音乐的一个火车，那个火车拉起来比较帅。这前面没车厢了吗？过桥了，过桥了，动力非常十足。还有大风车。到这个地方咱看看有没有车厢吧。其实我想拖一个长长的车厢，特别是就是有队友在我旁边，我帮他推一手的那一种。我可以把车厢卸到这个地方，前往下一个目的地。这还有一小波颠簸路段，看到了吗？放到这吧，车厢放到这。这还有黄色的小火车。